你我命运如此纠缠，即便将来我真会因你而死，始终是你有恩于我。世子殿下，你能活着简直太好了，真的太好了。鲛人一辈子只能爱一个人，谁说两情相悦就能长相厮守，不到最后一刻鹿死谁手犹未可知。我生平最看不惯做小动作的人。你心里明明有他，为什么你总是不承认呢？那你能做陪伴我的那个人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有个人在心里陪着我，一起经历这些，我会好受很多。若是能以我的死换白燕的生，我义无反顾。你不要再惦记你这位母亲了，我要你平安，可是我活着就是对你平安最大的牵挂。